俗话说，冬吃萝卜夏吃姜，天冷了就要多吃萝卜补一补。做一道这样的萝卜酿肉，做法简单又好吃。长白萝卜去头去尾，切成厚薄均匀的薄片，水开下锅焯水一分钟，把萝卜烫至变软，接着捞出备用。肉馅中放葱姜、胡椒粉、盐，半勺生抽，一勺淀粉，搅拌均匀。很多姐姐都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她总是会帮弟弟点个赞，这样的姐姐最可爱了。把加入萝卜里面摆入盘里，中间放上蛋黄，放入蒸锅，水开上气蒸15分钟，蒸出的汤汁特别有营养。浇上一圈滚烫的热油，淋上一勺白灼汁就可以了。做法简单，好看又好吃，你也收藏起来试试吧。